名为 Record Fire 的野火，上周日下午2点20分左右，在 San Jacinto 的 Soboba 加 Gilman Spring 路附近报告，目前已燃烧650英亩土地，导致 Poppet Flats 地区发出疏散警告。加州消防局确认，这场火灾是由人为因素引起的。截至周一傍晚，火灾的控制率为30%，所有疏散警告已被解除。此外，有6名消防员因轻微伤势被送往医院。目前尚不清楚这场火灾是否是故意点燃的。加州消防局仍在进行调查，并持续关注火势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